家人们好，今天给家人们冲个藕粉啊，我这是三勺的藕粉，就用三勺凉水稀释开，稀释成这个样子，再用现烧的开水啊，老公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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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来点吧，老公，够不够水？水太少了，搅拌，再放多一点水也行啊，这样喜欢。喝黏的咱们就多放少放点水，喜欢喝稀的就少放点水，多放点水哦，说反了。然后这个藕粉家人们有活动了啊，家人们最后一天活动，原价19.9一罐，两罐39.8三个杯子，今天活动最后一天只需要29.8，下单成功挣杯子啊。肠胃不好的，早餐没有时间做的，还有养胃养颜，下面小黄车想要的家人们自己去下单吧啊。